有一位大禅师，是庐山的归宗寺智常禅师。那么有一回有一个人就问，请问他说，如何是玄子？这个玄妙的道理啊，是怎么回事情？请大师啊开示啊，是这么一句话。那么智常禅师就回答啊，无因能会。这个无因能会这句话啊，表面上是说就是没有人能明白如何是玄子啊，这个玄妙的道理啊，我不懂，请你讲一讲我听听。这位智常禅师说，无因能会，就是没有人能明白，这叫做玄子。那个问题又说是相者如何，说是没有人能明白。那么我们相者如，这个相啊，就是希求啊，希望能够明白这个玄子的，可怎么办呢？就是这样意思。你说不能明白，但是我们想要明白啊，想要明白怎么办呢？就是这么意思，是相者如何。这个智常禅师说啊，是有相即乖，你要有所求啊，就是不对的。这话的意思呢，和前面的无因能会应该是放在一起讲啊，就是按这个玄子的道理来说呢，没有佛没有众生的分别的，没有这回事，也没有你也没有我的这个对立的这些差别相的。你要是有相，你要有所求，就有能求有所求，那就不是玄子了，是有相即乖。那么有相有求就不对了，那么不相者如何？那么就不求，不求是对了吗？这个问题又说这么一句话哈。那么这时候啊，智常禅师说，谁求玄子？你仔细看一看，谁能够求这个玄子呢？去希求这个玄子呢？但这种话还不是太容易懂哈。我们呢，如果让我做注解的话呢，佛法里面讲这个地义地是离分别相的，我们这个虚妄分别心在那上是不能活动的呀，你怎么想都是不对的，只有得到无分别智的时候才能契会。是随求玄子，无因能会，有相即乖，就是这样意思。那么这时候啊，这个智常禅师又说去啊，无如用心处，这是你去吧啊，无如用心处。这个玄子啊，没有你动心的余地的，没有心，要是这样想那样想都是不对的。这样一说，求也不对，我不求我是个生死凡夫也是不行啊，求还是不对。这个问的人又说出一句话来啊，说七无方便门，令小人得入啊。说这样说这太难了啊，那我们是办不到，这个要这个心无分别我们办不到嘛啊。那么是不是有一个方便呢，给我们一个方便门，给我们个台阶啊哈，我们一步迈不上去啊，你给一个台阶啊，我们一步一步的慢慢的就可以到了嘛。七无方便门，令小人得入，有权有实哈，这个真实的境界啊太高了啊，我们很难学习啊。那你给我们一个方便吧哈，这个小学生啊，先学这浅显的啊，做个千方便，这个河过不去，搭一个桥，从桥就过去了，这就是个方便嘛哈。七无方便门，令学人得入呢？这句话问得好。这个时候啊，这个归宗寺的智常禅师说观音妙智力能救世间苦，说是这么一句话来。那么这个问题又说了啊，如何是观音妙智力呢？怎么叫做观音妙智力呢？那么这个智常禅师啊，他就拿一个小个棒子，就锤那个，他当时有个鼎啊，有个鼎啊，山竹的鼎啊，就敲这个鼎的盖，敲了三下子，就发出来声音了。发声音，这个智常禅师说，你听到这个声音没有呢？那么那人说听到了。那么智常禅师说，俄何不闻，我怎么没听到呢？那个问的人就没再说什么。这样讲呢，这个智常禅师啊，他也是读这个法华经了，读这个普门品了，他说观音妙智力能救世间苦。观音妙智力就是啊，他观察这个音声啊，
是毕竟空的，不闻没有音声可闻，就是音声本身是空无所有的。你观察空无所有，从这里可以入，可以入到那个玄子的境界去了，可以入到那里，入到那里呢，能救世间苦，就能够救护众生啊的苦恼，就没有苦了。这个能救世间苦，就是你本身呢有清净无分别的智慧了啊，所有的苦恼都熄灭了。不是念观世音菩萨蒙观世音菩萨救护得其苦，不是，是你自己的智慧能灭一切苦了，他是这样意思哈。这样讲你就观音是你自己修行的一个法门了，就是观察这个音声啊，是因缘生的，它是毕竟空的，你通达它这毕竟空啊，到了圣音的时候就是妙智力。我们凡夫的时候这样观察啊，还不能算妙，那还不行，还不够力。到了圣音的时候呢，你的智慧就是妙了啊，就能救世间苦。这个这位智常禅师啊这样解释。